大家好，我是经销商小七。抽烟是社会上非常普遍的现象，对于抽烟者来说呢，都是见面一根烟。很多人把烟当作一种精神的粮食，也当作社交的一种礼仪。吸烟有害健康，这是国内所有的烟盒上都有标注的一句警示语，不过却一直都被视而不见、听而不闻的废话。那么你们见过的烟瘾大的朋友，一天能抽多少烟呢？有的烟民朋友可能一天就那么两三根就可以了，但是有些烟民朋友从早到晚烟不离手，一天两包、三包的都有可能。那么你能说每天只抽三支烟的朋友对健康就没有危害了吗？如果你真的这么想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虽然抽烟量变少，但是相对于不抽烟的人来说，一天三根烟也会对身体产生很大的危害，只是比一天抽一包烟的危害稍微小一点。如果一天抽三包烟导致气管炎，那么一天抽三根烟也会导致气管炎。只是说有些人在身体体质方面有差异，如果体质不好的人，一天抽三根烟也会导致很严重的身体疾病。专家指出，香烟所包含的成分并不光只是烟草，香草中增加的丁香是会让人出现肺部麻痹，进而产生快感的。此外，越是粗制的烟草，潜在危害越大。同时，吸烟不仅对肺部等呼吸系统造成严重的伤害，对心血管的伤害也是不可逆的。最重要的是，这种伤害往往并不因烟的减轻，也就是说，抽三根烟和三包烟带来的心血管疾病风险都是一样的。所以，对于每天抽少量的烟安慰自己的人，我们只能说这只不过是自欺欺人罢了，因为抽三根烟和抽三包烟的危害是一样的。所以，为了身体健康着想，我们还是要尽可能的少抽或者不抽，这样是对人自己的身体负责，也是对家人的身体健康负责。